特斯拉最近这个自定义锁车音效真的很火啊，但是居然还有很多人不知道怎么去设置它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看完，自己在家也能去设置。首先啊，就是检查你的车机系统有没有更新到2023.44版本，然后打开你的手套箱，拔出你的 U 盘，然后把这个 U 盘插到你的电脑里面，然后打开你的 U 盘，把你喜欢的一个音效拖进去就好了。这里重点就来了，如果你的音频文件是 MOV 格式的，可以直接拖进去，直接改名为 LOCK CHIME。但是如果说你的文件夹是 MP3 格式的，那么先修改为 MOV 格式，再拖进去，再进行修改名字。然后把你的 U 盘重新插回车里，再打开玩具箱，打开锁定音效，选择 USB 功能，这时候你的自定义音效就可以出现了。不过呢，这个只支持你手机上面去操控它，如果说你是刷卡，它是没有办法去解锁这个音效的，或者说你自动离开，自己离远了，它自己就会，它自己就会响。